买菜大小买哦。来哦，来买果子哦。透早来去洗菜市，买鱼仔买果子，顺续食一暝。赶菜若买菜，方便搁趣味。台湾文化兼生甜，本土乡情出头天。你咱小敬爱来听，无语田园水歌青。听台语学台语，大家拢欢喜。透早来去洗菜市，买鱼仔买果子，顺续食一暝。赶菜若买菜，方便搁趣味。本节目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专门 K 广播电台制作，那惠阳主持，邀请大家到店来收听。赶菜若买菜，方便搁趣味。来，亚洲亲友。大家好，大家无烦恼，我是惠阳。欢迎各位听众朋友收听今仔日的台湾文化兼生甜的小介24节气的清明，还有古诗嘛是清明的小介，也要分享惠阳社的班子武士这首现代诗，是用着什么心情伫清明咧人歌诗呢？上介重要的，今仔日的节目当中，阁有邀请对音乐吹杀非常用心的这个医师张调英，讲出伊的这个过程的故事。邀请空中的好朋友收听惠阳主持的台湾文化兼生甜哦，欢迎大家继续收听。风来，雨也来，打落雨花栽。过路脚才无疼的，漂流东也西。花蕊破碎。朝后悔芳菜，永远都感慨。
啥阵阵歹，鸟只鸟后悔芳彩，冷暖多感慨，冷暖多感慨。台湾24节气，古早向时的记忆。24节气的台湾话，听看咱先人是安怎用心顾土地。清明伫新历的4月初4、初5卡斗。清明的神明是七爷，伊会甲墓地妖魔鬼怪赶走，互陪墓的人安心，甲过往亲人的墓地整理好清气。清明吹着烧落的东南风，会带来真侪雨水，所以古早人才会讲清明时节雨纷纷。惠阳若听到这句雨纷纷，我就会说雨纷纷，思念乡亲目屎吞。相信真侪听众朋友凡世嘛有这种滋味特长。清明节阁有大草青行春的民俗，大草青行春就是咱华语讲的踏青，借着上山陪墓扫墓，顺续爬山。赏花兼郊游，清明节阁会使讲是寒食节、大青节。若是讲到寒食节，就爱对春秋战国介子推护驾来讲起。忠臣无奈受奸臣陷害，无啊惊双双娃娃来相死。最后，晋国的国君重耳为要纪念介子推。清明这天，爱百姓禁止点火，大家拢爱食冷饭，这就是寒食的由来。清明的言语有清明谷雨、十夜八雨。这个八是什么八？这两三是5、6、7、8。写起来是数字的8，不过古早人拢读读书音，所以伫遮就念做8。清明时节雨绵绵，也嘛有人讲雨绵绵。惠阳特别的下日这个时阵，我是爱用雨还是雨？哇，咱台语这个文读音伫遮就个发现啦。清明时节雨绵绵。寒热交替无一定，阁有一句3月初，寒时少年家。清明谷雨，寒时老雨雾。这就是咧讲，这个时间气候变化真大，衫裤真歹穿，真歹踏，上风流鼻水，肠仔病毒就足爱找人斗闹热，所以请咱空中的好朋友。就爱注意身体健康的保养呢。另外，除了有这句3月初寒时少年家的俗语以之外，咱先人阁有清明风，若对人起有无修成丰收，大家拢欢喜。阁有河南蒙头纸，一拍鼓蝉，清明若落雨，鼓有着的好天咯。
刷落来，文学底地找出又一个知识宝。惠阳今仔日要绍介的故事，就是真侪人伫这个节气，拢嘛常常放入你的嘴的。清明时节雨纷纷，清明这首杜牧写的诗，惠阳即马就邀请大家对惠阳来念看卖。清明杜牧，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借问酒家何处有？牧童遥指杏花村。这首诗是不是大家拢伫耳坎边安尼咧当说咧？清明的时，落着沙沙啊雨，走路要赶转去的人，伫这种歹天气，叫要无眠去，是安怎讲无眠呢？伫行煞的时阵，因为这雨安尼插插地，是不是影响到咱的去路？对路的迄边的牧童咧，甲伊问：倒位有酒通好啉？倒位有休困的所在？这个牧童用伊的手比较远远的所在，遐啦，就是遐开了足侪杏花的砖头，遐啦。除了这首差不多真侪大人囡仔拢知影的故事，惠阳嘛真爱这首《清明》。咱即马就来听这首《清明》的歌诗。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借问酒家何处有？牧童遥指杏花村。清明时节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借问酒家何处有？牧童遥指杏花村。清明时节刷了惠阳来小解清明有啥物好食材？
这时阵伫花莲万英乡的正德顺长大出，清甜好气味，要食着炭青、清明乌、古姜，这是咧讲清明上界适合种乌啊加姜。毋过这个时阵若是去菜市啊买菜，迄菜色果子，因为清明陪忙，买拜拜的物件，敢若拢足贵的拢贵三三呢。毋过规家伙啊总出动去拜拜，结束了后，会当去郊外行行，都袂记你讲咱的菜色安尼贵三三咯。上重要，费用要伫遮交代大家要拜托大家斗注意，因为咱清明拢会去烧金拜拜，要注意看火星有拍花无，因为安全若放第一，咱才会当返去厝享受食润饼的好滋味。毋知咱空中的好朋友，恁兜的润饼是家己搞的，也是买边的咧？啊，对啦，清明还有一望观的风俗，啥物叫做一望过的这个风俗呢？就是咧扫望了后，咱甲拜拜的祭品较分张的，分互较散起来囡仔。除了小以之外，咱嘛是咧防止讲有人来破坏咱的墓地啦。拄则伫清明这首歌词内底讲到杏花。费用嘛有伫清明写一首甲花有关系的新诗哦。每一届费用搭伫这个学校，若去有情景影响到费用，就会写出新歌诗。这首新歌诗万字不实，费用即马就来朗读这首万字不实。清明雨水济，天顶叶仔飞，叶仔飞啊飞，亲像跳舞的万字花。心情感觉是洋装，下着红碰裙，空中温柔电视，轻脚撩撩啊飞，红棉万字花，阮要对你飞。对你背起新市街，甲阮老师约会，欢喜念谣大声唱，讲咱上水的白母话，台湾文化阮来找，阮是台南的好子弟。欣赏费用写这首诗，心情敢有亲像西山温暖，敢有班机伫遐飞啊飞、跳啊跳的画面呢？有诗词温暖咱心房，咱嘛爱有歌声对咱世界弹出人生美丽水开的文学好花丛啦！即马费用就来绍介这首《有夜花》。费用即马就来朗读这首《有夜花》的歌词。《有夜花》是周天王所写，邓武贤谱曲，内底的歌词真水，请大家对费用念看卖。有夜花，有夜花，受风雨吹落地，无人看见，每日怨切。花谢落土不再回，雨无情，雨无情，无想阮的前程，并无看过两玉
心性，互阮前途识光明。雨水滴，雨水滴，因阮日寿难迟。怎样互阮利晓利基？永远无人通看见。花落土，花落土，有啥人通看顾？无情风雨误阮前途，花蕊若落要如何？有夜花，有夜花，受风雨吹落地，无人看见每日怨切。花谢落土不再回，雨无情，雨无情，无想阮的坚定，并无看顾两粒心性，互阮前途识光明。这首《有夜花》周天王作词，陈伟贤谱曲，是台湾日据时代台语流行歌曲，嘛有人讲应该是民谣。日本人的哥伦比亚唱片公司加录制成做78段的乌曲盘，乌曲盘就是咱即马现代人讲的黑胶唱片，有着一个歌手孙顺，费用毋捌听过。但是我捌听过，阮老师甲我讲，孙顺，毋知咱空中的好朋友，佮会记得这位孙顺的歌星无？互费用上个感动的，就是伫2002年11月28迄天的暗时，跨世纪多米尼国全民的演唱会，正式伫台湾音乐厅，甲这首《有夜花》放起了国际舞台顶，费用嘛就爱这首《有夜花》，即嘛邀请咱空中的好朋友和费用同齐做伙来欣赏这首《有夜花》。有夜花，有夜花，秋风有吹落地，无人看见每日怨嗟，花谢落土不再回，花落土，花落土。有啥人通看顾？无情风雨误阮前途，花蕊若落要如何？情雨无情，无想阮的坚定，并无看顾乱了心性，予阮前途是光明。雨水滴，雨水滴。因阮日寿难迟，怎样予阮离晓离去？永远无人通看见。
花有野花，秋风有吹落地，无人看见美丽原册，花谢落土不再花，花落土，花落土。有啥人通看顾？无情风雨，五阮前途，花蕊若落要如何？随讲爸母话，文化教育紧来找，找找母语教学，惠阳陪伴咱台湾的好主题。咱欣赏歌曲了后，刷到就是母语的教学。伫头拄仔咱节目当中有讲到这首古诗，清明杜牧所写的。即马我就来带囡仔姊对惠阳来学台语。来现场的囡仔姊，咱来对惠阳老师学台语，敢好？好。赞今仔日精神真好。清明，来较大声的哦。清明，清明，杜牧作品。杜牧作品。清明时节雨纷纷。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路上行人欲断魂。哦，来念了无好势，不要紧来。路上行人。路上行人。好因行。好因行。欲断魂。欲断魂。咱才爱变调安尼台语念起来较会水，就是路上行人欲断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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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来讲好欲，咱拢会即个变调叫欲断魂借问酒家何处有？借问酒家何处有？何处有？何处有？嘛有人讲何处有就无好听嘛有人讲借问讲请问请问借问拢有人安尼讲牧童遥指杏花村。牧童遥指牧童遥指杏花村。牧童遥指杏花村。袂歹哦，老师今仔第一遍甲恁教恁就念了真好来，对老师佮念一遍。清明时节雨纷纷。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路上行人欲断魂。欲来，迄个音爱降落来，欲断魂。欲断魂。请问酒家何处有？请问酒家，酒家。对老师佮念一遍。借问有人讲借问咱会当讲伫遮念请问嘛是拢会使借问酒家何处有？借问酒家何处有？牧童就是牧童牧童遥指杏花村。牧童遥指杏花村。袂歹
来当家的饲料行，3站半个楼啊，倒阮一家人，清清楼徛伫巷仔口，卖娘光光歇伫大水沟，阿母早早就困去。阿爸赶紧将阮约一时，这是我家己才知的谜。去厝尾顶看天星，天星天星一粒一粒闪闪是阿爸的青春，一点一滴走去味。天星天星你若有捌代志，伊将光照予你，你将勇气献予伊。今仔日的惠阳要来小解母语台罗拼音甲华语的注音符号对应。首先，惠阳来讲相顿音、双唇韵。这个双唇就是咱的合唇，这个嘴唇无的音。借问，有人讲借问，这个无的音，无爱无，草的叫做相唇音，
就是咱用华语宝，英文字就是用 P， 华语泡英文字用 PH， 啊有画一个hyphen，画一画无咪，咱台语有，但是华语无，咪画一画，迄个叫做无爱无。大恩画一画，草唔的毋过这里也当个有么的音，所以惠阳会讲，咱若看到这大恩，就是麦当劳迄个咱就草唔的啊个伊若后壁放伊，就是么伊咪。伫台语拼音内底无华语音无呢，惠阳安尼找几部。嘛，无一个符合会当使用啊！惠阳伫遮拜托听友斗注意，若是有请大家会当跟惠阳做一个分享。煞了，惠阳要来讲齿音。什么叫齿音？就是咱的喙齿的假音，亲像清明时节的时。是、子、节，嘛有人讲嘴，这就是地方腔，咱咧讲节气、嘴、嘴，这拢有人咧讲，这个词诶，这个节，这个节有无共的所在，佮有无共的这个讲法。这个节伊嘛是入声音，啥会叫做入声音？人讲惠阳会个特别过来小解着，咱的入声音。这个齿音，这个喙齿的加字的这个音，惠阳若咧教囡仔的时阵我特别会用讲喙齿的音咧发的时阵，咱就亲像感情好，甲咧烧针啦，爱加喙齿。所以伫惠阳有编这个声母口诀的教学的时阵，内底就有 b、p、m、爱合喙唇来。对，惠阳个念一遍 ，b、p、m、合喙唇 ，z、c、s、r 爱加喙齿哦。今仔日咱咧学这个相顿音、相顿的这个音，大家敢是学了袂歹呢？不过拜托一下，因为互恁爱记住加强一下。对，惠阳哥念一遍 ，b p m 合喙唇 ，b p m 有人讲 m 嘛不要紧来，哥念一遍 ，b p m 合喙唇，z c s r 加喙齿 ，b p m 合喙唇 ，z c s r 加喙齿。来，学欢喜哦！今仔日的母语教学，唔知恁有学着无？接念接流，安尼绝对的袂去放袂记。吹草摇动，春雨啊花丛，含泪布旗等君满。胭脂一点红，等待有情人，温柔男阮将情送。望你小花莲喷丛。将阮来戏啦，好花堪折伫思前，木台有花空正见，花开满山红，春风又吹送，暖暖情意入心房。小花丛，唔通学。
青春梦。草摇动，春风啊花丛，含你步骑等君慢。胭脂一点红，等待有情人，温柔男女将情送。望你小花莲喷丛。通将阮来戏弄，好花堪切的思情，无太有花空正气。花开满山红，春风又吹送，暖暖情意入心房。小花丛，唔通学浪漫，唔通辜负青春梦。望你小花莲喷丛，唔通将阮来戏弄，好花堪切的思情。无太有花空正气，花开满山红，春风又吹送，暖暖情意入心房。望你小花丛，唔通学浪漫，唔通辜负青春梦。文化传承来讲古，而咱做伙顾本土。伫陪伴囡仔学习的过程中，永远拢摕较早的诗文来做教材，总是感觉这的文字意境离咱足远的。惠阳只会想讲，写一寡甲咱即马贴近的生活诗词，互囡仔更加体会母语伫生活中的实际运用。囡仔子，过来对老师念老师的班级母式，好唔好？好。袂歹吼。来，班级母式。班级母式。清明雨水济。清明雨水济。吼，啊那会使讲雨水吼，来，清明雨水济。清明雨水济。天顶野飞。天顶野飞。野飞啊飞。野飞啊飞。亲像跳舞的班级花。亲像跳舞的班级花。心情感觉色洋装。心情感觉色的洋装。洋装。洋装。下着红碰裙。下着红碰裙。空中温柔电视。空中温柔电视。电视。空中温柔电视。空中温柔电视。轻脚聊聊啊飞。轻脚聊聊飞。暗暝班级花。暗暝班级花。阮要缀你飞。阮要缀你飞。
对你背起新市家。对你背起新市家，来，对老师个念一遍哈。对你背起新市家，对你背起新市家，甲阮老师约会，甲阮老师约会，欢喜念谣大声唱，欢喜念谣大声唱，唱咱上水的爸母话。唱咱上水的爸母话，台湾文化阮来找，台湾文化阮来找，阮是台南的好子弟。阮是台南的好子弟。赞哦，这首班子武术，互恁念了真好。为什么惠阳会写到这首现代诗呢？因为咱读多啊，伫这个节目当中一直拢讲到这个爽快的心情，对不对？吼，讲到清明啊，拢会影响到情绪。不过清明不一定拢是安尼这样爽快的。今仔日来分享是安怎惠阳会写这首诗呢？伫惠阳甲学的当中，我中昼拢会利用休困的时间，甲一寡囡仔对我学台语。有一届呢，我伫咧分享着我写的这首《南风透花香》，互新市的囡仔听。其中一个囡仔讲：“老师，你心肝大细平。”我讲：“是安怎？老师心肝的大细平？哼，你拢有甲满豆的囡仔写油啊花，是安怎？阮心市都无写一蕊花。我看到囡仔吼爱唱呢，为什么？因为这个囡仔吼，伊目睭。”安尼紧紧甲我看，是遮尔古锥。我就问伊讲：无，咱新市敢有啥物特别的花蕊？你上界有感觉？阿盖也来甲我讲：羊蹄甲、木棉花啊。老师，木棉毋是敢若白荷较有尔？我讲，啥甲你讲啊？对呢，咱学校有木棉呢，有木棉花呢，木棉花，这个花遮水。拄仔雄雄囡仔甲我讲，老师。木棉的台语怎么说？我迄时就看了多当着时的这个斑枝花，足红艳。我就甲囡仔讲，木棉的台语，有人讲红棉、木棉，还有斑枝花。嘛有人讲红破布呢。迄就是每一个所在伊的语气无同。看到学校当咧开的斑枝花，遐尼红艳，水甲亲像舞者。咧跳舞，哇！惠阳就替新市的囡仔写这首诗咯。你敢知影班子武术是啥物意思啊？唔知吼，老师甲恁讲哦，这首班子武术就是老师去伫新市国小咧教册的时阵吼。安尼雄雄吼，看到迄吼，迄个学校的斑枝花，你敢知影啥叫做斑枝花？唔知吼，你们有没有看过木棉花？木棉花哈，它很漂亮，对不对？在哪里看过？在路边，对不对？伫路边对不对？木棉花的台语叫做斑枝。来，对老师讲一遍，斑枝花。斑枝花。嘛有人讲木棉吼。老师，你有啥物问题呀？什么是叫洋装？什么是红碰棍？问哪会这样搞？洋装就是老师常常会穿得很漂亮的洋装，有无？你有看到老师你讲老师穿个安尼衫就水耶，安尼很像那个礼服安尼规梳迄叫做洋装。来个对老师讲一遍，洋装赞红碰棍就是因为较早老师学过跳舞，跳芭蕾舞，芭蕾舞就是芭蕾舞，对不对？不过即马新娘嘛拢有穿的迄个碰棍，蓬蓬裙，迄个红碰棍。因为斑枝花伊就是里有橘红色，迄个叶柑仔色的这个色彩，这个柑仔色的色彩小看还有粉粉，有点粉粉的。它就像女孩子在跳舞的时候穿的那个蓬蓬裙。老师的用红碰棍，红碰棍，水无？有。
所以讲吼，这个蛤吼，蛤的红碰棍，蛤就是把它系着、绑着的意思。安尼有了解无？了解。这首就是老师写的《半枝舞色》。半枝舞色，清明雨水多，天顶野仔飞，野仔飞啊飞，亲像跳舞的半枝花。心情感觉是忧伤，下着红碰棍，空中温柔点色，轻巧寥寥飞，红梅半枝花，阮要对你飞。对恁飞去新市批，甲阮老师约会，欢喜念念大声唱，讲咱上水的爸母话。台湾文化，阮来找，阮是台南的好子弟。看我落雨声，这呢孤单，为何我的心中拢是你形影？无缘的恋梦，使人牵挂，踮在我心内静默。想起当初，为着理想前途。一路闪行爱情的路，事到如今，心酸滋味，亲像啉咖啡，唔通搁想，莫搁想过去，风人的情歌，心肝点点疼，为甘唱袂煞。心变化这大，若说平时爱你的是啥物运命？讲人的情歌，愈唱愈大声，梦中只有我，犹原依依难舍。